胡歌近几年来已经由一个奶油小生发展成了一个老干部，先后给大家带来了多部作品，也被他的演技所深深吸引。如今他也可以说是十分受人喜爱的一个男演员了。近日胡歌现身街头遛猫，要知道胡歌平时是十分喜欢收养流浪猫的，而且在生活中也会花费自己的精力去悉心照顾它们，由此可见得胡歌也是十分的有爱心了。不过胡歌遛猫的视频一经爆出，很多网友看到胡歌在街头穿的鞋以后，纷纷表示震惊了。原来胡歌脚上的鞋大概只需要200-300块钱。要知道，作为一个高收入的行业的明星，在生活中买一双鞋子花费几千甚至上万都是十分正常的事情。由此，很多网友纷纷表示，胡歌简直是太接地气了。据说胡歌会和刚刚复出的赵丽合作一部新剧《苏东坡》，并且《伪装者》中的名家三兄弟都会参与其中，因此这部剧可以说是未播先火。希望他能够在剧中给大家带来精彩的表现吧。